继续来看总统蔡英文，昨确诊患着新冠病毒，也毋过是互国民党台北市议员杨石斗来质疑，讲总统伫访台前确诊是无想要去牵灾。虽然杨石斗尾有透过面册向总统来道歉，但是也是引发着各界的批评甲攻击。侯友宜是到总统的面册留言甲关心，结果互部分的网友甲口水甲惊退，讲侯友宜是拿皮扯骨。侯友宜是来回应讲，爱有同理心，讲破病关怀一个，这是人之常情，是一般的人拢会有的感情。请假主持市政会期，随多数的访台慢慢的挖紧，新北市长侯友宜开始认真注意访台代志。我们已经开了3次会议，尤其在积淹水的地方，我们除了把鱼沟清理好以外，也派出尊水志工，随时掌握状况。当然，我们可以利用科技，把整个积淹水底下的整个情形做好掌握。指挥预防性措施的同时，侯友宜嘛甲确诊的蔡总统关心，除了留话祝福伊赶紧好日子，嘛希望访台假来全国各地爱共心。不过，煞扣真侪网友留话惊替脑皮裂骨。刚当的台北市议员杨石斗嘛伫咧人面册铺文，质疑蔡英文确诊是因为无想要牵灾。虽然尾有回失的，不过伊的发言赶快互大家拢伫咧改咧。每个人都要有同理心嘛。那生病的关怀一下，人之常情。不过，根据上新的民调显示，赖清德拿以36.4%的支持度，领先郭文哲的27.8%，和侯友宜的20.2%。而且，伫咧国民党的传统铁票军公告的部分，嘛是赖清德占优势，拿赢票仓面对流失的危机。民调继续排第3，侯友宜面对提问无加做回应，要如何变势抢着头旗？市政选举当兵小的侯友宜，各一段路爱好好面前加油。Hello， 我是谢嘉璇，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